现在跟大家探讨的是电视墙。在电视墙里面呢，我们在以前我们在做的话比较多拿来做商业用途。那商业用途的部分就是比较简单一点，就是我整个都是大画面，就像现在这样子。那比较没有什么变化性。那当然，在科技的日新月异之后呢，我们在电视墙上，我们可以再做不一样的变换哦。或者说，我们加上触控框，可以在直接上面直接触控哦。那另外呢，我在像这样多片的部分呢，哦，或者说到更多2×2、3×3、4×4或者5×2或等等。多种类的拼接的时候，我可以再去做不一样的拼接变化。或者说我们在监控中心，我在会议室，我可以让几片、两片或四片整个影像上去，都让它呈现不一样的变化上去。这一次要来跟大家探讨的是，让大家了解一下，我们还可以做怎样的变化。传统基本上我们是透过一台电脑，我们去让它产生这样的变化。今天我们直接透过一个平板，或者说一只手机，我就可以直接切换，让它变换。我们一样直接进入我们的测试。像我手机跟平板现在都在我手上哦。那目前是一个大画面，基本上我要如何直接让它来变不一样的画面切换呢？我只需要透过我的手机就可以来做了。好，手机我们先来做一下，它马上就直接变换，左边两片是一个大画面，右边一片独立的画面。这部分如果我们越多片，我们的几何图形，我们包含我们的萤幕，都可以做的更多不一样的变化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透过由我们平板的部分来做操作。在我现在直接这样变换的部分呢，向右手边直接是一个画面。左手边也是一个画面，这边是两块拼接为一个影像，所以基本上我们现在日新月异，我们可以做的功能性又更多了。那我们今天运用像在监控中心或会议室上，我们同时间要开会，要让它影像多变化部分，都直接透过我们手机或一台电脑或平板，都一样可以来做一个操控。希望这一次的节目让大家非常的喜欢。现在的产品线可以有不一样的变化，感谢您的今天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在下面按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也给我们一个赞，感谢您，谢谢。